这个呢就是我们家气动的大母蟹啊，现在给大家验货看一眼啊，必须各宝各三点红，现在让老爸给你们敲黄啊，给你们抠黄看啊，必须每一个螃蟹都是我们纯黄海野生的梭子蟹，我们活动的啊，动不动你动不动你啊，抠黄看看，好好，不用抠那么大吧，好，那边那边来三点啊，必须三点红啊，看看啊，看看看不看到品质，继续抠啊，抠这边螃蟹黄蟹黄啊，三点红就是三点红，蒸熟了也依然是马黄，好的螃蟹无论怎么蒸它都肥，只有不好的螃蟹它蒸出来才是一包水，一分价钱一分户啊，看到没，三点红，看各宝各三点红啊，纯黄海野生的梭子蟹啊，随便扣随便扣，